有些人就说，刚好日子挑的对了，有空就去啊。那就这边有空就登记了。有二期啊。我觉得不然十月是好。其实这一次就我觉得还蛮开心的，就是带给大家一个有希望的消息，就是在这些社区里面的孩子们以及孩子们的家人，他们的家庭都因为这次的所有的计划，然后获得了很好的帮助。是喜欢什么？非常喜欢。哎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说那怎么没有想到自己生一个？是不是？好了解我们了。我觉得关心小朋友跟自己生是不一样的两件事情。我觉得我可能可以对所有小孩都非常有耐心，但对自己的可能就没有办法。我觉得啦，那因为我自己现在还没有到那个阶段，我自己会觉得说其实真的还蛮多小朋友需要帮助的，所以就多给这些小朋友一点帮助跟爱，觉得现在是我还蛮想要做的事情。对啊，你觉得什么时候才是对？我不知道，你要看老天爷。讨论过小孩？你是说跟事业展望会讨论小孩的事情？偶尔聊到了，但是我们最近比较常聊的是，因为我自己现在要去考儿童教师执照。对，所以就比较常聊的是有关于这方面小孩的事情，但自己的话就是还没有真的这么深刻的聊到。所以有些人就说，我觉得不然10月11号，毕竟是国际女童日，可以吗？谢谢。是想要多聊，但就是想说不要提，不可以的，可以歪啊。没有啦。国际女同日。接下来工作的有啊，就是蛮多类型的。对，看周星哲什么时候 Q 我了。哎，我想当歌手，你可以帮我出。压力超大的，我那天刚要那个，我说你可以给我几张你的那个宣传照吗？就是我表妹他们都很喜欢你，他说我没有就是宣传照，我有海报可以吗？我说好，然后他说那我也可以要你的海报吗？我说那等你帮我出唱片我才会有海报。就压力很大就消失了。